前的出诊啊，每周一的下午，还有周四的全天啊。今天的病人确实来了不少，有很多朋友一直等啊，有一些之前北京的，包括有外地的啊。像这个病例是我前年做的一个腕尔道胆脂瘤手术的病例啊。这个病例在从外地过来的，当时他这腕尔道胆脂瘤非常狠，不仅把腕尔道这个骨质有破坏啊，这个骨膜都突破了，这个是比较少见的。当时把胆脂瘤清理掉以后，做了骨膜的修补啊，用的软骨片，用的耳平的软骨修补的这个骨膜的穿孔啊。现在可以看到掀开这层干壳啊，因为这个像这种腕尔道胆脂瘤术后需要定期的清理。有一些确实外地的大部分朋友呢，我都先建议在当地，呃，我认为资质比较好的医院去就诊啊。这个病例手术完以后，就这点东西，哎，算了，不提了，感觉像打击同行似的。这次回来以后啊，因为他来这儿实在是太远了，但是折腾好长时间，术后也没有复查，快2年了啊。这次回来以后，把他这个修补的这个软骨表面的一些干痂清理掉了，整体还是恢复不错的。中耳里头没事儿，他原来我印象他手术当中呢，中耳的骨室里边啊还有一些胆脂瘤，当时我主要怕他中耳里头复发，但是这次照回来 CT 以后，发现还不错啊。好，刚才是一个是我一个之前的老病例的复查啊。这个呢是一个这个存了几十年啊，他很早他就知道耳朵里有这东西啊，我在里头来回颠过来倒过去的，一直也没取出来。然后今天过来，在我们的钩子之下啊，据他自己交代，不是能说交代啊，据他自己描述啊，他知道这玩意儿应该可能有10几年、20几年了。上中学的时候吧，应该很久了啊。在我们这就很简单啊，耳道稍微有点擦的有点红，还好没有损伤啊，没有破损，几十年的一个硬块就这么给 K 出来了。咱们循序渐进啊，循序渐进，最后有一个腕尔道胆脂瘤的病例啊。这是之前复诊的一个老患者啊，他对侧耳朵有问题，对侧耳朵是胆脂瘤中耳胆脂瘤手术以后，结果这一侧呢，有一些松软的这种钉钉块，大概每年来我给他弄一次，这都很容易了啊，难度极低。好把它清理清理啊，周边有一些零星的这种散碎的碎片啊。以前的话，常规就像这种东西我就不再动了。但是咱们有一些实在是强迫症的朋友，老是在评论里头唧唧歪歪，哎，看着烦呢，还是比划一下吧啊，比划一下，因为这种东西，它的皮肤啊是皮肤表面的一个新陈代谢的产物啊，腕尔道里不需要弄得跟脸和手一样干净啊，有些这些少量的东西对皮肤是一个保护，所以不需要把它处理的一尘不染的那种状态，没有任何意义。因为你把它弄完了，很快它就会有薄薄的一层又出来了。而且清理的过分干净啊，清理的如果过分干净，反而腕尔道的皮肤啊缺失了这层保护以后啊，更加容易有其他的问题啊。最近头条健康领域啊，呃，有些有些新情况啊，大家呢理性看待，尽量冷静一点。我看到已经有些自己熟悉的朋友啊，有些激动啊，这个大家理性看待这个
自媒体时代啊，特别是医疗自媒体，这个跟可能大家传统心理的这个医生是有区别的，不一样的啊。冷静一下，好吧，啊，不要太激动啊，发表一些偏激的言论，这个是不利于咱们和谐共处啊。整个网络不是什么法外之地啊，当然该有什么问题呢，肯定会有处理的，好吧？咱们简单提几句这个。好，最后这个啊，这是今天上午门诊的最后一个，当时就觉得很怪啊，这个不太像是一个普通的钉钉块啊，他在当地也是反复处理了很长时间，后来没办法啊，也是那套就太俗套了，我就不说了这套词儿啊，就实际上就往里走吧。最外层是一层黏糊糊的东西啊，清理到中间就发现有点不对劲了啊。现在我使用的这种是标准配置的啊耳内镜，跟在内蒙使用的这个便携式的不一样啊，清晰度啊各方面都要更好一些。包括这个光源的照明的范围，其实我更喜欢这种，因为它一离开里边以后就全黑了，不像那个便携式的那个光源，反而距离更远一点，有的时候一出来就容易把患者的脸给拍上，还得想办法去打马赛克什么的。这个也是在当地处理了好长时间。哎，你看这个白色的这层角化层一旦露出来，当时大概心里就有数了啊！我还当时奇怪，我说就如果一普通钉钉，不至于吧？这是回北京工作，不是回北京恢复工作，不是恢复工作啊遇到的4月份的第一个胆汁瘤吧，钩针 K 出来，走你外面的这个角化层啊，非常的明显了已经。里边呢，为什么叫胆汁瘤啊？胆汁瘤它有一些除了角化层以外啊，还含有一些胆固醇那样的东西啊，所以说实在，表面上看起来就跟一层油似的，这个镜头很容易就染上了。信息去清理啊。刚才那钩子基本上就把栓堵在外耳道的东西当中清理了一半。后来我给他拍了个 CT 啊，主要就是集中在外耳道，中耳并没有突破进去，因为大部分的外耳道胆汁瘤都是在外耳道这个范围啊，侵犯外耳道的骨骼和外耳道的皮肤啊。还好这个没什么血啊，就是感觉油乎乎的啊。当时这个镜头老是有点不清楚的这种感觉啊。在我的消毒液里啊泡一泡，把镜头上的油脂清理一下，这回好一点了，渗进去。在没有内镜的时代啊，像这种阻塞呢，有可能是需要通过做切口以后，才能把它彻底清理，做这个耳内的切口。因为这个单从外耳道这个口进去啊，空间很窄的，就像个坛子一样的，
人的肉眼呢是没办法拐弯的。有了内镜以后呢，视野的这个范围就要好很多了。这单质瘤的这种上皮层啊，角化的这种东西，带着点皮肤就下来了。这个事后呢又脏了啊，事后再用抗生素的第二液啊，亚姆沙星的这种第二液，再点几天就 OK 了啊。清洗一下这镜头表面，老是有这种油脂呀，挖耳道的这种油脂一样的东西。好，这个鼓膜已经基本上就露出来了啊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啊。下周一的下午啊，还有半天的门诊，咱们有硬菜的朋友啊，下周一再见。就人在我眼前，我曾把完整的镜子打碎，夜晚的枕头都是眼泪，我曾想让过去